头来讲说这个打鼾的话哦，严重打鼾的话，在医学上有什么手术或药物可以来治疗吗？目前的话，打鼾的话，手术的治疗就是主要针对所谓它阻塞的部位，刚提到的那些去做治疗。那可以做部分的切除或者是重建。那一开始我们做的就是所谓的悬雍垂2咽成型术。那它就是把我们的悬雍垂切掉，然后把软腭往上切，让整个喉咙的那个空间变大。然后另外鼻腔的部分可以做所谓的鼻甲肥厚的部分切除。或者是鼻息肉的切除，还有如果有一些人有鼻中隔弯曲的话，可以做鼻中隔弯曲矫正的手术。那除了传统的手术以外，现在有所谓的雷射手术以及所谓的无线电波手术，可以减轻手术的疼痛以及术后流血的情况。那药物的部分的话，在目前的话，事实上是没有比较有效的药物可以达到打鼾的治疗。一般我们讲说，你枕头做一些改变的话，会对打鼾有帮助吗？枕头也会有影响，因为如果我们躺下去的呼吸道往后仰的时候，事实上就会造成软腭往后以及舌根往下沉，对，就会阻塞到呼吸道。可是如果枕头过高的时候，我们往前也是会造成整个呼吸道的阻塞，所以它也不能往后，也不能往前。对，要有一个适当的高度。所以现在有什么打鼾枕有没有？这打鼾枕真的有效吗？事实上是调整到一个适当的高度就可以的。好，那在中医的部分要怎么处理这个打鼾所造成的问题？以前中医啊会有那个一些。就是很像点痣的药物，它是有一点腐蚀性的。然后就是古代呢，它就是可能拿那种棉片，然后沾这个药，然后就敷在那个鼻息肉上面。然后后来还有人用很像现在耳鼻喉科的器械，它就是一个。就是很像筷子一样的东西，然后上面用细线，然后去把那个鼻息肉拉断。对，但是因为现在既然耳鼻喉科那么发达，然后又是无菌技术，那大家这个可以去耳鼻喉科摘就好。那中医我们目前就是有一些会怕说，他没有打呼的很严重的人，我们就是用中药的内服药去做治疗。然后当然因为有一些人真的是枕头的，就是他是突然间换了一个新的枕头之后才开始会打呼的，那就一定是枕头的问题。对，然后这个就是可以就是做这个矫正。然后还有一些人其实他平常运动不足，所以他肌肉会很无力，就是他可能包括这边的肌肉都是松弛的，因为我们平常很少动到这边的肌肉，然后整个可能双下巴很明显，就即使他是有下巴，就是他下巴没有内缩的人，所以其实大家应该要常做运动，然后尤其是这一块肌肉的训练，然后把它撑起来。好，所以刚才廖医师你讲说用一些内服药，那内服药的药材可能会有哪一些？内服药像是苍蛾子啊，然后辛夷子啊，然后还有像一些荆芥啊，就是一些我们说可以开窍的药物，用开窍的药物来治疗。不过还是要确认说，是什么原因造成你打鼾嘛？好，那刚才有一个就是大家讲到了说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有一些朋友严重到他晚上需要戴呼吸器。没有错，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如果说是在轻度跟中度的话，大部分透过手术都可以去把它矫正。有时候是，比如说是只有鼻腔的问题，我们就矫正鼻腔；如果有时候是鼻腔加上喉咙的问题，那可能两个部分都一起矫正。那在重度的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，很多人光靠手术大概都只能改善到5-6成。可能没办法完全改善，这时候就需要所谓的这种鼻腔的连续正压呼吸辅助器。那它是带一个像是一个呼吸器、氧气罩的东西，戴在我们的鼻子跟喉咙，然后在睡眠的时候戴着。那他整个睡眠时间都要戴？没有错，要一直戴着。对，所以大部分的病人在刚开始会有一点排斥，因为在戴起来之后，他会觉得我睡觉都已经不好睡了，你还要我戴着呼吸器睡觉，我怎么睡？可是，在戴了一段时间，他适应了那个东西之后，大部分都会觉得，他会发现比较好睡。对，没有错，因为95% 以上的人都觉得有改善。好，这个美国医学杂志这个叫《预防杂志》有一个报道说，长命百岁的10个迹象里头，有一个迹象就是这些长命百岁的人瑞们，他们几乎不会打鼾。所以睡觉不打鼾，表示说他是健康状况比较好。可以这么来类比吗？因为睡觉的时候没有打鼾的人，就少掉了所谓我们刚刚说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。那相对的，他所谓的高血压，然后狭心症啊，然后还有中风啊，这些的几率都变得比较低。是，好，所以改善过敏体质也是一个
要去努力的部分，因为现在在台湾过敏体质的人是非常非常的多了哈。好，那刚才其实江院长也讲到了磨牙的部分。那磨牙如果一直磨，你都没有去注意的话，最终最糟的状况会变成怎么样啊 ？OK，基本上来讲哦，我们当你发现你会有夜间磨牙的时候，那我们要先寻求牙医师的治疗。当然第一步你可能要参考其他的医师，先去找出来，就是说会影响你睡眠品质的问题。那在牙医这边方面的话呢，我们会帮病人做所谓的有所谓的夜间磨牙护套。这个是就是说初期的症状，对，它就是说当你戴在上颚，那它只是说让你的牙齿，你的下颚牙齿，它还是会产生磨牙的动作，但是因为你下颚牙齿去磨的时候，它是磨到这个磨牙护套板，所以它不会有声音。对，这声音可能因为这是一个软性材质，那最主要就是说它不会造成你牙齿直接珐琅质的直接磨耗，对，但是可是在这个夜间，你只是戴这个护套的话，你还是会有产生这个磨牙的动作。OK， 那这个是对初期的防治。因为这个戴起来其实它是比较不会影响睡眠啦。就是说它比较好适应。像通常我们都建议病人，就是说你大概初期戴的话，你大概晚上吃饭以后刷牙好。就可以带着看电视，对，就是你不要等到你不要等到说我已经要睡觉了，我现在才临时戴上去，这样的话其实睡眠品质一定受影响。所以这个套子需要量身定做吗？对，这个都是客制化。对。那如果说再严重一点的话，就是说开始已经影响到你的颞颌关节的部分的话，那我们就要戴所谓的磨牙咬合板。那这个咬合板的它另外一个功能就是说，它戴在上面，但是它会引导你的下颚牙齿，OK 去咬合在一个位置上，那它呢就是会放松你的咀嚼肌肉，然后让你的颞颌关节盘呢是呈现一种松弛打开的状态。那这样的话，它就是不会影响到你的颞颌关节的病变。是，对。但是这个戴起来呢就更不舒服。那而且就是说，总是有个异物感在嘴巴里面。对，而且这个的话，它的适应期会比刚刚这个夜间咬合护套要来得久。对，那所以像一般很多青少年期的话，尤其像这个骨骼发育还在进行的这些青少年朋友，如果我们发现说他已经稍微有一点点就是说关节盘异位的现象的话，我们才会叫他去戴这个咬合板。不然的话呢，一般来讲我们都只是建议他们就是说先戴咬合护套。不过这个咬合护套、咬合板一戴要戴多久啊？因为它也是治标不治本嘛。对，因为基本上我们就回到一个最基础的原因，就是你要怎么样去改善你的睡眠。对，当你睡眠好的时候，那你这些机制，就是说这些咬合的，对，就是那个被干扰的机制，就是磨牙的机制才不会被启动。对，所以像这个话，真的是只是防止你的对，就是造成你的破坏、受伤。对，而且也让旁边人好睡一点。对，没错。为什么有一些幼童也会有磨牙的问题呢？原因是什么？幼童磨牙的话，我们要看，如果说他今天小朋友大概是在7到12岁左右，因为这个本身就是属于一个换牙期。那在换牙期的小孩子的话，他其实口腔内的齿列会有一点点小小的不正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它会产生轻微的磨牙。那我们这个像轻微的磨牙的话，就是说你带到牙科诊所，那牙医师可能就去看出一些干扰，他把一些干扰去除掉。就没有了。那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可能肠胃道的问题。肠胃道的问题的话，一般来讲，我们会比较认为就是说，可能小孩子在睡觉之前吃得太饱。那可能就是他会可能因为肠胃道的反射，他会有一些想要咀嚼的作用，然后会去启动那个咀嚼的机制。那再过来的话就是心理情绪上的问题。那心理情绪上的问题的话，就是说，比如说小孩子如果说白天压力太大，那或是说像现在很多小孩子可能玩这个游戏机，玩得太兴奋了，那他这个造成这个脑波在睡眠状态下还是处在一种兴奋的状态的话，那他也会启动一些夜间磨牙的机制。不过这个就是暂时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一般来讲，小孩子发生的磨牙的话，我们一般都会跟父母讲，就是说，其实是先观察，先找出它真正的原因。因为其实磨牙它是属于一种多发性，就是多发性机制产生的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先把一些原因找出来，然后慢慢用删去法。那最后呢，你真的是需要做一些牙科方面的，就像这种保护措施的话，我们再来做。其实像很多小孩子有时候
你爸爸妈妈可能像那种晚上太兴奋、心理状态影响的话，你可能就拍拍他啊，然后对安抚他一下，那可能就没有了。那甚至说它发生的频率非常的少，可能1个月才1次2次。那我们是建议这样的话，父母就不用太过紧张。是好，刚刚江院长也有提到说，对于成人来说有不少的因素造成磨牙，那其中有一个是心理的因素或者是压力大、身体疲劳等等。那这个部分，他需要会同心理师吗？因为牙医师也总不能来帮他辅导心理嘛。其实也不是说会同心理师，但是就像我们讲的，就是说。像刚刚院长有讲过，就是你会影响睡眠的品质的这个问题，其实是很多。那其实像药物上来讲，我们牙科本身也没有说直接就对病人施予药物治疗，我们也是会请他，就是说会谈，譬如说心理师啊，或者就是可能也要看一下建议他啦，就是建议他，你可以看看自己有什么样的压力。他说：“我都没有压力呀，我一切都很好。”事实上，像我就有遇过我的那个小儿科的病人，那他来也是一样，妈妈说他晚上磨得很厉害。那后来，我们就好好的去问那个小孩子，后来一问发现，原来小孩子在学校事实上是被老师骂，然后而且压力很大。对，没有错。老师就告诉他，因为他吃饭吃得非常的慢，所以老师就有警告他，如果你再不吃快一点的话，我就要把你踹怎么样怎样。所以他每天要上学之前，他就会很紧张。对，要入睡的时候，他就开始烦恼。所以心理压力影响到磨牙，没错，其实还蛮大的原因的。因为他心理压力就造成他睡眠不好。那睡眠不好以后，就是其实他睡眠不好有很多不良的影响会出来，那其实磨牙只是其中的一个。